太空奇遇记击败语音。嘻嘻，偶尔也想当一次坏狗狗。莱卡什么都没做哦，莱卡才是主人最厉害的伙伴。莱卡去哪儿了？擅离职守是不对的哦。嘿嘿，看看谁才是主角！哎，你一定就是我一直在寻找的超级英雄。或许，我正是你寻找的英雄。抱歉，我从未拥有过自己的狗狗。看来还是我更强一些。我的飞船才是全宇宙最厉害的。这次训练又是我赢，别再啃我的温室植物了。